你发现没有啊？人嘴里有个像小铃铛的东西啊，它到底有啥用？这个东西啊非常的神奇，人类还没有完全搞清楚它是如何进化出来的。毕竟人类是唯一拥有这个小铃铛的哺乳动物啊。但通过研究发现，这个小铃铛跟我们吞咽、唾液、说话、打鼾啊有着密切的关系。这个小铃铛啊叫小舌，学名悬雍垂，它是上颚的末端。我们知道上颚将口腔和鼻腔分割开来，上颚分为前面有骨头的硬腭，以及后面没有骨头的软腭。悬雍垂就是软腭的末端，然后它垂到了喉咙里，它里面有结缔组织、肌纤维，还有唾液腺啊，可以产生唾液。它有一个作用是，当你吞咽食物的时候，小舌会向后移动，挡住鼻腔，阻止食物进入啊。那你可以试着吞咽一下，在你吞咽的时候，这个鼻腔通往气道的这个通道是阻塞的，这个功能还是相当的重要。那其实就是小舌有自己独特的唾液，它里面充满了腺体，并且和肌纤维相连。当肌肉收缩的时候，比如你说话、吞咽的动作，就会刺激这个小舌，迅速产生大量稀薄的水状唾液。小舌的形状啊，有助于它前后左右全方位的来回的摆动，它就像是悬挂在天花板上的喷雾一样，可以向周围散布唾液，保持你的口腔和喉咙的湿润啊。那还有就是小舌内部的肌肉啊，能够快速重复的运动，因此它能帮助你发出一些复杂的声音。那反正我的语言天赋不行啊，感觉我自己是用不到这个东西的。那最后就是小舌可以引起人打鼾啊。正常情况下，当我们呼吸的时候，空气会通过喉咙啊直接进入肺部。但是如果软腭和小舌因为某种原因肿胀的话，那么在平躺睡觉的时候，这两个部分就会阻塞气道。当空气与软腭和小舌发生碰撞的时候，就会引起打鼾，甚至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啊。所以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，有些人会把这个小舌拿掉，结果就是他会感到口腔和喉咙的干燥，其他的话没有啥影响。所以尽管小舌有很多的作用，但它也会引起一些问题啊，而且并不是必不可少的。所以我们现在也不清楚它最初是如何进化出来的，毕竟这是人类独有的一个东西。那么其实在人类的身上还有很多作用不大的小器官，有些我们可以确定它就是进化遗留的产物，比如眼睛上的半月皱臂啊。那你下次观察猫或者是其他的爬行动物、鸟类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们有3个眼睑，除了上下眼睑，还有可以侧面移动的一个眼睑啊，这个其实叫瞬膜，它起到了润滑保湿的作用。我们的近亲黑猩猩没有，那我们也没有，是退化成了内眼角的这个半月皱臂，有堆积岩石的地方。还有这个耳肌啊，在我们耳朵的周围有3个残余的肌肉，它最初的功能啊很强大，就跟其他的哺乳动物一样，耳朵可以灵活的转动，捕捉周围的动静。那我们的祖先也有类似的功能，但今天我们的耳肌已经退化了，而随之而来的是我们依靠灵活的这个颈部和腰部的转动啊，来捕捉声音的方向。但研究发现，当我们听到声音的时候，大脑控制这部分肌肉的神经活动啊依然存在，只不过是我们现在的这个肌肉已经退化了。不过有些人的耳朵还是稍微可以动一下的，对吧？还有这个男性的乳头啊，这个东西非常的重要，但对我们男性来说，好像更像是一个装饰品，用处不大。那另外还有一个非常神奇的现象，你看哺乳动物啊，不管是猫、猪、狗啊等等，它们都有一个乳头生长的发育季，称为乳头腺啊，也就是说乳头可以沿着这条线啊进行排列。那我们人类啊，尤其是男性，有时也会出现这种奇怪的返祖现象。有些人会在靠近盆骨的地方长出一个，有些人会在靠近腋窝的地方长出一个，有时不一定是真正的头，还有可能是一个沿着这条线排列的黑点，而且是左右对称的啊。那赶紧看一下你有没有啊。当然，在我们的身上还有很多作用不大的小器官，没有它们，我们依然可以很好的生活啊。比如这个智齿、体毛啊、鸡皮疙瘩等等。那你还知道哪些人身上的器官感觉没有啥用啊？就写在评论区。好，那今天的内容啊就到这里，保持好奇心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